Hello， 大家好，我是阿 T， 又到了我们每季一次的新番浏览时间。这个一月可说是作品量爆炸多，经过查到的资料，截至今日就有71部之多。那么我们就废话不多说，马上进入正题。如果觉得这类影片还不错的话，欢迎按下订阅，开启小铃铛哟。当然也可以加入会员，每个月赞助阿 T 多喝两杯饮料补补脑。先加入会员太麻烦的话，也可以直接点击超级感谢抖内给我哟。首先第一部就是原创动画《阿尔斯的巨兽》，故事讲述巨兽创造世界，却被你们这群整天交配繁殖的人类给占据，于是巨兽开始反扑，人类只好召唤神明大人互相伤害。就是这样一个剑与英雄还有猎杀巨兽的世界，那不就是魔物猎人来着吗？嘿，还真的就是魔物猎人，不过是有剧情跟女主角的魔物猎人。 PP 作画品质相当优秀，本季值得期待的一部作品 Buddy Daddies， 本季少有的原创动画之二。故事讲述28岁的主角无意间被黑道老大的女儿卷入枪战之中，再加上他的室友还是个职业杀手，就这么展开有趣的美妙人生。由异世界食堂的插画家负责角色原案，所以会有种异世界食堂在枪战的错觉，还蛮有趣的，其实可以看看枪神Polygon Stampedo， 我最喜欢的童年动画之一。想看旧版动画再说什么的，可以从右上角惊叹号去看我之前复习过的枪神。新版的 3D 画风可能会让人有点难受，头发塌下来的威袭史坦必特，你要确定欸。不过还是要看他个几集试试。大学海的凯纳，由人形之国的作者二平勉在今年所连载的最新漫画，短短11个月就动画化。故事讲述被雪海侵蚀的大地，不愧是被风之谷侵蚀的漫画家，因此人类只能依靠巨树的根及顶部过活。后来天上的少年跟地下的少女相遇，就这么开始拯救世界的故事。动画采用 3D 的形式制作， PV 看起来相当优秀，至少比那个 X-Arm 还要好上百万倍。没错，只要每看一次 3D， 我就要拿它出来鞭他一次，那个伤害已经深深地烙印在我的中年。伊藤润二狂热，由杰作及魔之碎片来自恐怖深渊改编而成的动画，喜欢伊藤润二还有富江的人绝对不能错过。关于我在无意间被隔壁的天使变成废柴这件事，如此浅显易懂的轻小说标题，故事怎么写不用我说也知道。不过这里的天使不是魔法意义上的天使，而是物理意义上的天使，就像方文社的特产一般。 PV 作画品质异常的不错，想吃狗粮的人请来这里排队领号码牌。别当哦，你讲了某个沉迷公口游戏的自宅警备员。等等，你刚刚提到的是自宅警备员吗？这个我非常的熟悉啊。总之，这人后来喝了天才妹妹制作的怪药之后，鸡鸡就被 ban 不见了。像这种剧情，我在异世界里看多了，什么肉体转。总之，性转男主后来跑去重读国中，认识了许多新的妹子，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事大家都知道了。我就问你，重读国中的户籍到底是要用谁的？总之，满满都是异世界素材的搞笑动画，喜欢日常搞笑的人可以看看。外貌至上主义改编至2014年的韩国漫画，19年甚至还被中国拍成偶像剧。本来 Netflix 要在11月就播出，结果碰上梨泰院事件，只好往后递延。故事讲述一个肥宅高中生某天醒来，就像被蜘蛛咬过脸的彼得帕克，整个身体变得紧拥家，就连脸都变成了盛世美颜。这个走出门外还不第一个吓死他妈，真你妈被你吓死啦。不过前提是要他有妈妈。而这剧情起手也让我想起了帅哥西装，有趣又无奈，还很现实。 PV 作画品质有点惨，但是剧情还是可以看上一看。被解雇的暗黑士兵慢生活的第二人生，一个超强的魔王军士兵爬上四天王辅佐之后，却惨遭新任世天王的解雇。就在他心如死灰之际，遇见了那个人类少女，并恳求他在人类村庄住下。简单来说，就是被解雇的暗黑士兵慢活的第二人生，开头就已经告诉你了。不过我还是要问，这年头的妹子她奶奶都要这么大的吗？我好喜欢。接着又是一个不相信人类的冒险者们好像要去拯救世界。故事讲述地狱岛玫瑰主角尼克在冒险者小队里担任财务，却遭到队友诬陷，又串通队长搞他，而被逐出队伍。后来又被前女友仙人跳，这人的祖坟肯定是埋在公厕下面，对吧？就这样，对人类心死的主角遇见同样是地狱倒霉鬼的女主，未婚夫被情敌抢走，还被退学跟逐出家门，最后只能沉迷赌博，从此天涯沦落人一起沦落天涯的故事。对了，主角队伍里全部都是地狱倒霉鬼，正所谓把狼的失败丢是外快乐啊！
啊，蛮有趣的，可以看看。再来就是虽然会迟到，但是永远不会缺席的异世界系列。没错，异世界悠闲农家，故事讲述又一个在黑心企业工作，死于异世界转生三大用烂死因的过劳死，就这么在39岁的时候见到了上帝。上帝问他有什么愿望，他说他要健康的身体，便有了健康的身体。后来又说他想要从事农业，便有了自在变化的万能农具。又因为生前是个边缘人，便被传送到根本没人而且最危险的死之身，充斥过着幸福快乐的牧场物语。这部应该会比那部假农夫真勇者的轻小说还来得更有农业知识吧。这要是做成牧场物语的游戏，我肯定是完爆。而且我绝对不是因为女主们都很大才想看她个几集试试的。再来是又有一个武学疯子为了变得更强再次转身继续修炼的故事。英雄王为了穷尽武道而转身，而后成为世界最强见习骑士。若是浅显易懂的标题，如此烂大街的追求最强，如此烂大街的男的转身变女的，如此烂大街的从底层开始让人以为是个菜鸡。 PVP 作画品质还算可以，都变女生了，配角还是一堆妹子，莫非后面会长出某根棒状物不成？不过我敢肯定的是，就算前世是英雄王，你的路人演技也绝对没有我们的暗影大人厉害。那要是那个众神眷顾的男人第二季，作为过劳死的大前辈转身后玩了一手的好女，哦不，我是说玩了一手的好史莱姆。传说萌王唯一的克星就是这位了，动画就是看他各种利用工具母耍神威，想看看史莱姆还能玩出什么新高度的，来看这部就对了。再来是阴阳师也要转身的最强阴阳师的异世界转身记，主角生前遭到陷害，幸好后来转身到异世界，这次他不会再输给那个什么船到桥头自然直的傻帽了。总之就是麻昌野王又转身了的故事。 PE 作品质还行，又一部看他阿弥陀里卖什么玩的动画。不过这次的异世界番总算还是迎来了新玩法，傲娇反派千金后面省略太长了，虽然是用烂的反派千金主题，但是这次他们不玩转身，不玩直接进入游戏，而是透过现在很流行的实况主跟解说员进行神域的下放，来远端影响主角，避免坏结局，算是蛮新颖的一种手法，可以看看他要怎么玩下去。转身公主与天才千金的魔法革命故事，讲述又有一个被强行插入前世记忆的公主，导致她整天只想 I can fly， 各种制作光轮2000的前身，就这么碰到被公然退婚的天才千金，两人一起搞魔法的史诗故事。 PB 作画品质优秀，姑且看他魔里卖什么法。再来又是一个死上班族，不过这是他没死，而是直接被勇者召唤到了异世界，拥有超长技能的异世界流浪美食家，但是他的初始能力其实极低，却拥有可以把现代商品送到异世界的神技网路超商，基本上是无敌了，就是看他怎么用现代商品把旧时代的人唬得一愣一愣的有趣故事。 PP 作画品质异常的高，他就是一部美食番来着。接着是有异曲同工之妙的万事屋斋藤先生转身异世界，不过他靠的是生前在社会跑跳的万事屋经验，在异世界各种帮助众人的故事。 PP 作画品质不错，可以看个几集观察观察。最后就是为了养老金去异世界存8万金，也就是你家死了的18岁妹子突然拥有可以穿梭原世界和异世界的能力，这个设定就比较少异世界玩了吧。就这样妹子开始她的赚金币养老计划，还蛮有趣的，可以观察看看。兽火之王故事讲述又一个末日世界，人类被一种病毒入侵，只要靠近天然的火就会直接被烧毁，甚至还有炎魔的存在，而这世上唯一能让人类使用的火就是炎魔的火焰。于是狩猎炎魔的职业里的王者就是传说中的兽火之王。小说插画是由12国际的插画山田张博负责，脚本还是传说中的押井守负责，加上鬼神童子的导演西村纯二，应该是不会让人失望。最后的修刊喜，中国漫画改编而来，故事讲述什么都能修刊的世界，当然我是指召唤，诸如召唤泥土、召唤枯骨、召唤星辰之类的，然后再让他们打成一团的故事。 PE 作画有许多的 PPT， 我看是不太行。我与机器子白烂程度与 Popting Epic 有得比的惊世巨作，所有漫画封面全部致敬别人。故事讲述未来世界家家户户都有机器女仆，于是5年级的主角也拜托妈妈买一只，就这样史上最奇葩的机器子来到他们家，同时展开超级白烂的新人生。本季最无厘头的搞笑动画，哦对了，它是深夜动画，尼尔自动人形，本季呼声相当高的作品。故事有玩过游戏的应该都很清楚了，不过导演说动画跟游戏一样的话就不有趣了，所以请让我
我改变吧。看来又是一个不作死就不会死的导演。咱们薛丁格的导演一三两四，在尼尔播出之前，他介于神导演与史导演之间不断的转换，究竟会是哪个呢？就让我们继续看下去。我只希望二 B 的屁屁能够如实重现，那是无意间变成狗被喜欢的女生捡回家，由本本画了不错的古川武士所画的漫画改编而来。故事的话，标题都已经告诉你了，那个狗的视角就更不用我多说了，你想看什么，这只狗全部都看得到，看完觉得让你恨不得转身当一条狗。预告更是各种该死的狗狗遮来遮去，做一部日本的深夜动画，要是开播的时候那些死狗全部拿掉的话，应该会是一部不错用的作品。本季的卖肉霸权预定。再来是出包王女的作者最新作《忧患三重奏》，既然只答应了 Franks 的漫画之后，又一作品动画化，故事肯定又是在那个最不安全的日本现代，而咱们的女主就是那个日本用到烂掉的巫女来着。不管是在漫画上还是本本上，因此这么好用的女主肯定整天受到妖怪骚扰，是不是她的青梅竹马居然是那个日本用到烂掉的忍者，还是专门对付妖怪的特化型贴身保护女主？结果更扯的是，男主居然在封印妖怪之王白金的时候惨遭其施下性性流转之术，变成了传说中的对魔人。本作不仅加入了乱码的元素，还是巨乳来着，我还不冲着这个看看他欧派里到底卖什么用。蛋黄哥大冒险，好腻啊。不过这应该算真人剧才对，九宝同学不放过我。故事讲述一位毫无存在感的男主，只有咱们九宝同学能够找到他，另类的高木同学不放过我。想吃更多狗粮的同学，麻烦再到这里继续领号码牌。冰属性男子与无表情女子，简单来说就是雪女跟神眉的儿子爱上了整天面无表情的同事，就这样产生了可歌可泣的办公室之恋。想吃狗粮的上班族们，请自己去买，我已经发完了。那么接下来再来一个士兵的，并剑的魔术师将要统一世界。故事讲述最强魔法师真正意义上的强到连自己都害怕，便从此隐姓埋名躲进魔法学校里，假装菜皮巴一起上课。总之又是一部装菜的虐菜主角秀，没有转身加持还敢来装逼啊，我觉得普通。有生之年之作 Face Strange Freak 将会以年末特别节目的方式播出一集，严格上看来其实不算一月新番，之后可能会有本篇故事的制作，敬请期待。糖苹果妖精的尾巴，故事讲述人类奴役妖精的王国里有个叫安的梅啊，他妈是个一流的银砂糖师，那么他以后也会是个一流的银砂糖师。就这样，他抛弃了爱慕他的公子哥，踏上了特级银砂糖师的修行之路，甚至还在市集里买了个毒蛇妖男来当保镖，从此过着攻略男妖的充实生活。 PP 作画品质相当优秀，尤其是在制糖的过程，让我这只蚂蚁的一幕是充满了我的口水。这边怎么不发狗粮改发砂糖？间谍教室，继间谍加加酒后又一间谍巨作，不过是在间谍学校里的故事，相当的有意思呢。尤其是妹子们的人设，一个比一个还要妖艳贱货。我就问，身为一名专业的间谍，那个剧烈摇晃的东西，难道不会剧烈的影响你的任务吗？来来来，来我的寝室，让我好好地帮你特训特训，让你摆脱这个胸大无脑的刻板印象。本季可以期待的有趣作品《沦落者之夜》，故事讲述19世纪的大不列颠帝国有那么个美女与野兽，两人展开了相知相惜故事。不受控制者的最爱，虽然漫画原作被腰斩，但是动画大概也演不到那边，所以没差。对了，魔法死的新娘她老公也有参与角哦。 Seven Voice Museum 名画与七位巨匠们，为了纪念日本大冢国际美术馆25周年，人设与剧情全都是由美术馆内的工作人员负责，实在是非常的崭新，也很考验美术馆工作人员的功力。故事讲述达文西、梵谷、莫内等七大画家转世，在那个大冢国际美术馆举办名画大赛，并推荐各自喜爱的名画，应该会是极短的短篇动画来着，对美术有兴趣的人可以看看。舅舅的奇妙冒险石之海，网费已经播完了，赶快去看。音速小子 Prime 大型吉祥物史灰复燃动画， PB 的作画品质相当高，喜欢音速小子的老人们绝对不能错过。音速它是番茄水炸弹，它是番茄水炸弹，它是番茄水炸弹。
英雄传说骰子轨迹北方战役大型游戏广告剧情 DLC Default DJ Omix 大型手游与偶像宣传动画 Technoroid Overmind 大型动音手联合削钱作品 Furagiria 暑假物语大型跨界削钱舞台剧动画 Unite Up 当你看到一堆男的或者一堆女的聚在一起的时候就知道又一大型跨界削钱音乐偶像动画红校学员学员偶像同好会大型手游广告适格短片宣传连环画小智是女孩啦原来这么旅行了25年终于拿到世界冠军的小智她的真身竟然是个女孩子故事讲述没被当女人看的青梅竹马小智整天倒追迟钝到让人怀疑是同性恋的男主的搞笑故事原作其实是适格漫画能把她的故事串联起来也是蛮厉害的 HiCar 大型扑克牌推广动画其实是各种拿扑克牌杀人的故事制作公司还是那间米露米露的云雀工作室 PP 作画品质还蛮高的对扑克牌飞车打架有兴趣的人可以看看 Made My Day 又一部在网飞上推出了原创 3D 动画故事讲述一个寸草不生到处是血的行星各种罪犯在那里进行极不合理的劳改直到某天一个不明生物开始攻击他们故事也就从此展开不过他2月才播出一看就很难吸引人的有趣作品再得一胜近年来少有的以柔道为题材的动画还是动画界最不敢触碰的那块运动题材没有杀人柔道我可是不看的哦而我上一部看的柔道动画那还是1989年的以柔克刚而且同样也是少女作为主角这部能不能再掀一波柔道旋风呢没有又大又油的东西加持我看是很难没错这个世界就是这么的肤浅物之古物奇谈又是尝试又是吸人你不说我还以为是人王来着故事讲述借由附着在古老器物上获得身体的富商神碰巧杀了主角的兄姐让他恨之入骨而爷爷为了矫正他的错误心态安排他住在长月家看看他们是怎么跟富商神一起生活的正所谓冤有头债有主不是所有富商神都是击败人也不是所有击败人都是富商神有时候人比富商神还要击败 PP 作画还不错画风也蛮有特色的可以一看的妖怪题材莫名成为邪龙的五千岁草石龙轻小说改编动画由 B 站制作你各位啊清楚了吧日版 PP 还直接去掉前面 B 站的 logo 露出我看你是很懂啊 Revenger 本季又一少有的原创动画故事讲述剑客早马雷藏遭信赖之人背叛最后又只能去传说中的万事屋打工不过这个万事屋的主要业务其实是专门替无力之人报仇的杀手组织复仇者联盟脚本由虚渊玄负责你各位注意了 PP 看起来窄人手法还蛮有趣的声优还有 Big Boss 跟子安五人应该蛮有意思的才是 Looping Zero 古老的鲁邦山是前传讲述才国中的他是如何堕入偷蒙拐骗的社大叔之路再来就是续作的部分冲吧列子第五季听说是最后一季来着有看过的人肯定不能错过玄音风舞高中公道部第二季八月才出过剧场版金阿尼继紫罗兰之后制作的动画故事还不错作画又有金阿尼品质保证对于公道跟帅哥有兴趣的人绝对不能错过一直都想尝试公道的我很可惜只有台北才有东京万复仇者圣夜决战篇又要来看超没用的鼻涕虫哭哭喽剧情其实还蛮有意思的就是主角整天靠北靠木让人烦躁在地下城寻找老婆第四季伸张灾厄篇神作必看不用多说温豪野狗第四季时隔三年再次推出动画续作温豪狗粉们又服了魔王学院的不是认者史上最强的魔王始祖后面省略想不到吧这部都能出第二季看看妹子还行剧情什么的就再说吧 3D 圣斗士星矢第三部这部最大的争议就是顺的狙击啪的一声没了魔术师欧菲流浪之旅阿邦拉马篇魔术师菲欧的粉丝们有福了突然降临的埃及神第二季大型埃及神宣传短片动画卡片战斗先导者 Will 加 Dress 第二季大型卡牌 B 买扩充包不要欺负我长进同学第二季那个超级抖 S 黑肉又回来了想被长进同学欺负的请到这里领号码牌致敬没错长进同学只有我能驾驭吸血鬼马上死第二季你看看连吸血鬼也回来了第一季可说是相当搞笑第二季应该也不会让人失望才是虚构推理 Season 2想不到吧这一季咱们的妖怪推理大师也回来了对于妖怪题材以及推理有兴趣的人可以看看海盗战记第二季没错这季连海盗都回来了第一季表现优秀第二季又换 MAPPA 制作莫非海盗威能又要再起了不
不成。不过第二季既非海盗也非战记，而是维京海盗们开始转变的过程，对于历史题材有兴趣的人绝对不能错过。怕痛的我把防御力点满就对了，第二季是的，那个怕痛的妹子也回来了，就让我们继续看看防御点满还能玩出什么新花招。机道主妇第二季，想不到这种 PPT 动画都能出第二季，我实在是啃不下去。终末的女武神第二季，第一季的表现不是很优，除了那个纯手工胸罩以外似乎没什么太大的爆点，第二季大概也就那样了。秀太唱歌的大姐姐也想做第二季，想不到想不到三分钟泡面够你用翻，居然也能有出第二季的时候，可见不管是小的还是大的都很喜欢唱歌的蝴蝶姐姐啊。最后就是进化果实不知不觉踏上胜利的人生第二季，那烂到破表的作画以及尴尬到不行的剧情，除了妹子都很大以外没什么看点，居然都可以出第二季，这么游戏人生的粉丝们已经哭死在金刚芭比的马桶里。那么跨季续播的部分则是，不愧是暗影大人，永久少年陆间同学福星小智。那么今天的浏览就到这边，这季的作品真的是多到爆炸，有趣的作品也相当的多，开播之后我再来为大家好好的验货。我是 RT， 这季的量也太大了吧，我们下次见，拜拜。